欢迎来到今天的声音课堂实验室，我是你们的声音教练金小新。在上2期的视频当中呢，给大家把基本的胸腹式呼吸的状态，还有我们练习气息当中要找的感觉，跟大家已经讲清楚了啊。那么在后面的练习过程当中，大家除了要去坚持这样的气息训练，最重要的是要把这种的状态呢融入到生活当中啊。你不能在练习的时候，你去练这种感觉，但到你平常生活中又成了原来那样的说话了，那其实是没有用的，是不是？那么气息到了这个阶段，我感觉气息能够呼吸上来了，我感觉能够进到腹部了，那我怎么样把这样的声音用到我的话语当中，让我的声音真的变得低沉、有力量、有磁性呢？那就是我们今天这个视频要给大家去分享的这样的一个小课堂了。我们知道在练习气息当中，除了我们之前说的稳定、持久、弹性3点要素之外呢，还有一点是我们必须要掌握的，那就是腰腹的控制力我们说话的时候，你要感觉到的是你膈肌这个地方有在发力，然后呢，整个的腰腹部它是能够有力量的，有力量在支撑你气息，然后让你的声音发出来的。这样的话，我们的声音才能有变化，同时你的声音才是有力度的、有支撑的。不然的话，整个声音是软绵绵的我们强调的是在语言当中什么样的语流、什么样的话语是好听的，是被别人接受的呢？一定是节奏感很强的这样的话语。比如说我们看一场电影，什么是一个好的电影呢？肯定不是流水账一样平铺直叙的它一定是先讲述，然后小高潮，然后又讲述一个大高潮，然后掉到谷底，然后恢复到平静，最后一个结局大高潮，对不对？它是像这样的，像一个心电图一样，有高有低，有快有慢的这个我们之前说过。那么想达到这样的一种状态，你就必须要有气息的一个支撑你的腰腹一直在控制你的气息，一会儿松一会儿紧这样的张弛有度，让你的声音才能收放自如。所以这一点是大家以后在说话或者练习当中必须要去刻意去强调的、注意的一个点，就是让你的腰腹部是要参与力气的，很有劲儿这个意识给大家讲到了之后，教大家几个方式，帮助大家找这个腰腹的控制感以及整个声音的通畅度。怎么去练呢？我们还是从源头气息去入手。很多人说话的时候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气息不通畅怎么让气息通畅呢？首先最重要的一点就要知道，我们的气息是要完整的放出来的，而不能收回去。你看一收回去这样说话，整个的声音卡在这个地方了就是很多人他们把声音最后完全收回去，没气儿了就收回去了，这样的声音肯定是放不出来的，也不是通畅的。那么我们要练习的时候，你要学会让自己所有的气息往外吐，能吐出去。我们用一种闻花香来教大家做这个练习。怎么样去练呢？想象自己现在身处一片花园当中。其实语言是门艺术，源于生活，高于生活，它必须要有这个情景带入这个时候我给很多人讲课，他们最能接受的一点，因为如果讲太多理论部分，对于初学者接受不了的、不能理解的，其实也没有用。那通过生活当中的一些场景，帮助你去找这种感觉，那是最适合初学者去学习接触的一个方式了回看看我们这个文花香想象你在一片花园当中周围都是你特别喜欢的花，你想用自己身体每一处的毛孔都张开，把这个花吸进去，然后发出感叹，完全沉浸进去那种状态。看这样，先吸气，按照我们的胸腹式呼吸好香你看之后的气是完全吐出来的。再来好香看好香全部气息是外放的。然后你会发现这个地方能看到吧，这个地方又在这样收紧好香最后发完的时候，这个地方肯定是发力的，肯定是在用劲儿的，很用劲儿，很用劲儿。你可以用手抵着这个地方需要注意的一点因为我知道大家平常练会出现这个问题，因为带过很多人，他们最后怎么样好香没有带入进去，完全没有把气息释放出来，还是收回去的。不要给自己留有任何余地，
让气息瞬间马上全部的吐出去，最后体会快没气儿的时候这个腰腹的紧张感。来，大家可以现在跟着我一起试试这种感觉啊！你也可以循环播放，先吸气，一定要吸满了，吸不满的话，你气息没法吐出来的哈。好香啊！你看整个的饱满的情绪特别到位，一定要这样去练习啊。然后呢，把这种感觉找到了，你就可以去让自己的声音呢产生一个通畅感。你看，好香啊！这样的声音就是通畅的啊。你如果以后读东西的时候，比如我们之前练那个数枣一样啊，1个枣、2个枣、3个枣、4个枣、5个枣、6个枣、7个枣、8个枣、9个枣、10个枣，你看是往外放的，就不是1个枣、2个枣、3个枣，就不能这样紧。你要把这个感觉套用到你的练习生活当中了。这个文化香，大家可以平常在生活当中没事干的时候就可以这样练一练，练到什么为止呢？练到头晕为止。因为你这样的深呼吸、释放气息，是你平常生活中不会去接触到的一种呼吸方式。那么这样练习肯定会让你感觉缺氧。那么这个方式是很正常的，也很必要的。因为你如果不去突破，那么你永远无法去锻炼。就像我们如果健身一样，你如果能举20斤的哑铃儿，你每天只用5斤的哑铃再这样练，那你肯定肌肉是生长不了的。你除非怎么样，你能举20斤，那么你用25斤的量去这样挑战，对不对？这样的话，你的肌肉生长才会更有这个突破性，更快更有效。我们练声也是一样，一定不能鸡汤界的一句名言，跳出舒适区，对不对？我们练声也是这样的，一定让自己是跳出去的，不能还在原来舒适区待着，让自己感觉累，感觉不轻松，那说明你在进步了。这是一个闻花香非常好的一个状态，让大家去体会这个气息通畅感，让这个腰腹部参与力量。第二个继续教大家去找到一个腰腹控制感。怎么去找感觉呢？叹气，叹气同样大家用手抵着自己膈肌这个地方，呼气期这个地方，然后深深的叹一口气想象你7老8十了，有一件非常不满意的事儿，你看深深叹，用气息去叹，发到底端的这个时候你的气息是下沉的，你的这个地方是用劲儿的，你带入进去。你看，比如说一开始你如果数枣的时候是1个枣、2个枣、3个枣、4个枣、5个枣、6个枣，你会这样卡，但是你可以用这样叹气的感觉，找气息下沉通畅的感觉，然后带入，看，往下沉，1个枣、2个枣、3个枣、4个枣，你看气息下沉了，通畅了，感觉就到位了。同样，你叹气往下走的时候，腰腹部还是在用劲儿的，这个地方还是在收紧的，这个力量是大家一定要去体会的。你肯定不可能是这是假叹气，对不对？这2个方法都可以去练。还有一些方法可以，比如说让大家去找这个腰腹部的这个感觉，比如说大家搬一个重物或者说你健身硬拉也可以，或者说你平常想象自己抬一个很重的东西，你肯定不是太轻松了，这根本不重。重的时候你感觉有点抬不起来了，你看非常用劲儿，对不对？这样一下，你感觉这个地方核心，为什么叫核心肌肉群呢？这个地方肯定是在用劲儿的，抬重物的感觉，去找一个东西在拽着你，然后你往起抬，这个地方的控制力就会得到改善再举一个不雅的例子，比如说便秘了拉粑粑拉不出来了，你开始用力的去酝酿，这个时候其实也是这个地方在用劲儿。你说话的时候也是这样，好香啊！你看全吐出去了。通过这些方式，大家去慢慢体会自己说话的时候肚子疼的感觉但是注意不是往下走是这个地方腰腹部在用劲儿拖住的感觉。把这种感觉大家早一点找到了，然后融入到平常的练习说话当中，你的声音绝对是有底气的，绝对是有支撑的非常实用。好，今天我们的课就上到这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如果大家觉得感兴趣的话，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关注我。在后面我会给大家更新更多关于声音学习方面的这些的素材有问题的话也可以随时留言我是你的声音教练金小新，我们下期再见。